当你喺网上睇紧个笑话嘅时候，你有冇谂过喺几百公里以外嘅小骨都觉得好笑咧？咁你部电脑又处于裸跑状态，咁吸引都好难怪佢 hit 你嘅、哦。今日咧，我哋就嚟探讨一下应对黑客攻击嘅唔同方法。正所谓知己知彼，百战百胜。我哋先嚟了解一下黑客嘅攻击手段。一、网络钓鱼。网络钓鱼是透过传送假冒可信资料的电子邮件的诈骗方法。二、勒索软件。勒索软件是一种恶意程式，目的是透过封锁电脑的档案或者储存权限，直到付清赎金为止。但最恐怖的是，俾咗钱不一定拎得翻啲资料。三、恶意程式。恶意程式是指专门取得未授权存取或者对电脑造成损害的程式，比如讲蠕虫病毒、木马程式、间谍软件。四、社交工程。社交工程是恶意人士用来欺骗你揭露敏感资讯的手段，他们可能会结合以上咁多种攻击手段，令你更有可能点入或者下载他们的恶意程式。先跟大家讲一个好大的误区，很多人都以为电脑中了毒就变得越来越差，但这个观念其实是错的，因为很多木马程式在你电脑潜伏的时候是一点症状都没有的。虽然说是难确认自己部电脑有没有中了毒，不过如果电脑出现一些奇怪症状的话，就很有可能已经中了毒了。比如在你没有电脑的时候，鼠标会自己动，自己打开文件，没开摄像头的时候，摄像头指示灯都会自己亮起身，上网特别慢，成有些莫名的卡顿，不用电脑的时候，电脑上面的风扇都在疯狂地转，那你就要注意了，你部电脑很有可能已经中了毒了。如果真的这么不幸电脑中了毒的话，那第一样要做的事就是切断你电脑的网络连接，因为很多黑客都是透过网络来控制你部电脑的。如果你部电脑有重要资料的话，一定要通过移动硬盘将电脑上面的重要资料备份给你。当然了，这些资料都很有可能已经被感染了，但是为了减少损失，最好就这样做了。之后的处理方法就好看人的了，大家可以在电脑上面安装一个可信的杀毒软件来清除电脑上面的病毒，不过如果这个病毒真的劲到连杀毒软件都搞它不定的话，又或者始终都是不放心，那就只好重装下系统了。毕竟这个世界上不会有万能的杀毒软件，而且经过黑客精心设计的木马程式都是很难查出来的，所以重装系统是理论上面最安全的选择。正所谓预防胜于治疗，与其在中了毒的时候搞到头都大，不如试试养成以下这几个习惯，令黑客无机可乘。一、备份重要的资料。为了减少损失，所以记得定期备份好你的资料。二、保持系统在最新的版本。黑客在开发木马程式的时候，会利用系统已知或者未知的漏洞进行攻击。而对于这种情况，你最好的应对方法很简单，只要保证系统处于最新的版本，就可以降低被攻击的几率。三、不要随便接收陌生人的文件，因为黑客可能将电脑病毒伪装成为日常会使用的文档，比如讲 TXT 文件、PNG 文件等。当你一不小心打开嗰阵，就濑晒嘢啦。四、安装防毒软件。呢排咧就人人都话要打疫苗，其实喺电脑世界都有疫苗打噶，就系安装好防毒软件。虽然防毒软件不是万能的，但至少都有个保障。五、开启防火墙。记得电脑的防火墙一定要永远保持开启，基本上系统应该都是如此开启的，但如果你不确定的话，可以入到防火墙与网络保护设定检查底下。六、同有可能中毒的网站保持距离。上网的时候还是会有一些网站跳出来说你中了奖，要你点之类的一些信息，这些网站有 99.9% 可能都是假的，除非是你和我都知道的大网站。
所以基本上你可以直接关闭佢哋，唔好谂话你真系中咗一个 iPhone。另外，上网嗰阵都尽量选择 HTTPS 所有嘅网站。咁今日嘅分享就到此为止啦，你今日防咗未咧？